因为苏震清在2016年8月的时候跟其他民进党立委到过印尼，但那个时候他说那是私下的个人参访行程，但是那个私下参访行程，却还是带着国营企业的高层去。那像国营企业高层跟着立委私下过去，回来也没有写报告，这样行为是可以的吗？那如果有，我们相信都会依法侦办。3、2、1，请揭幕，请用手触碰我们前方的水晶球，呼求努力的防疫人员，他的目标呢就是要守护台湾人民，有机会帮助世界。台湾 can help， 防疫邮票正式发行。国营事业都受行政跟立法的监督，相关的工作都非常的严谨。如果国营事业觅得各种商机要进行时，都会编列相关的预算，提出计划，也都要经过立法院审查同意。所以这个整套程序行之有年。国营事业也是一方面帮助国家推动政策，一方面也是寻觅商机，让国营事业能够蓬勃。所以相关的做法，相信都依照相关法律规定，受各该权责机关的监督。那所谓的爆料等，是不是有这样的事？自然有国家法律跟相关机关来规范。那如果有，我们相信都会依法侦办。如果没有，也不该冤枉人家。政府对于公视的独立性跟它的内容制播都非常的尊重。那就像英国有 BBC， 日本有 NHK， 国家有一个国际平台频道，来让世界看见这个国家是现代社会，也是国家形象塑造跟国际互动往来非常必要的作为。所以我们也乐见有相关这一方面的进行跟各种做法，政府会支持。但是对于节目的内容跟它的独立性，我们都是尊重的。院长嘛，前总统还没有领三被劝，他说这一个程序太复杂，他会怕的，你要不要劝他一下？上次在口罩最困难的时候，我们禁止口罩出口，他也是说应该捐给中国，他总是有不同的看法啊，我们都尊重每一个人有不同的情况啊，我们也都尊重。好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